迄了影你著帮大家啥做笔记。哦，你只袂记袂要紧，你看一百遍，网络的 YouTube 会跳针无？袂呢？你甲放大，你是你厝内底有大屏幕，你可以放大看。哦 ，OK。台湾民政府也记了，台湾民政府是台湾民政府，名袂用咧改哦。可不可以改成台湾国政府、台湾自治政府，还是什么分离什么的政府？可不可以？证件化的名，你请你爱记了，伊的专名，他的全名，台湾民政府全名，请你记得：台湾列岛美国民政府、台湾列岛美国民政府，一字拢唔通改哦，唔好改台湾国政府。哦，你若讲台湾国的政府的人，你若讲，从政治度，我知影你真欢喜，看到台湾，吼、哦，有法律的这个五芒出来，哦，但是啥，小冷静一下，你甲讲啊，台湾字啊了，是国吗？民呢？啊，这民政府为对来 ，civil government 的民，好、哦、，OK， 简单甲大家讲，意义啥？依据什么？战争法，哦，你来记。战争法内底有重要两个观念：占领不得移转主权，第一个；第二个，流亡政府不得就地合法。哦，我再讲一次，因为刚刚有同情可能稍微晃一下哈，我要给你个下起来，我个讲起来就好哈。OK。你看代志，法律的眼光；想代志，用法律的观念；理性。咱人是足进步的啥？因为咱有头、有头壳、有脑，心脏咧跳，为什么跳足紧的？感情。下半身思考，巴肚饱就好。我可以上洗手间，不会堵塞，没有便秘，这就是下半身思考。感情用事的人会用心脏，不用头壳。理性的人、教法理的人、修法的人，利用。逻辑观念、法律的观念，你有头有头啊，有头壳。因为咱们第一节课台湾史节嘛，我相信各位同心列了那个留该看哈，你稍微点来看。哦，我们的大三讲师他也跟大家讲，你要有一个清楚的理性头脑来思考。哦，然后做哪资源回收的，资源回收的头切掉了，像那个中国那个以前那个清朝啊哈，斩首示众。头无去啊，啊剩心脏，剩下半身，啊你就没办法活啦。哦，人要活就是啥，你要有一个头壳伫底，哦，你爱去思考，爱去用，爱去对焦眼睛。心脏嘞，感情，感情唔通，哦，咱感情当然爱啥，法理情，莫情理法，哦，法爱法理更头前，但是感情一定爱，免讲无情嘛，当然是有，但是什么？在法理的基础上讲的情才是 OK 的，不要用情来控制法，那法就会被忽略、哦、所以法理至上的观念就是法理里面定啊，所以你特用的时阵，伫法理的基础之下，你就啊正常来稳做任何代志，包括啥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要什么法理至上啊，懂意思吗？不是我要抗争、哦、要武力暴力来诉求台湾独立。哦，难，哦，哎，第六，喏，甲你复习下，中国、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华民国，这是毋同一个国家，哦，我看了好生气，这别个国家，这别人的国家不是我们国家，看了也不要生气，好，会生气的是谁？就是效忠中华民国宪法这部宪法效忠的团体。看到这个，他就会抓狂，会生气，懂意思吗？你当你看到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旗帜在台北市，甚至在台湾各地在飘扬的时候，你要不要生气？不用。伊安怎插？像美国啦，在美国有50个州，全部都插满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旗帜，美国会不会变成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会不会？会不会？美国有的50个州，哦，华盛顿州、纽约州、拉斯维加斯，甚至阿拉斯加、夏威夷，全部都土地都中国人，全部插满中华人民共和国旗帜。美国会不会变成中国的？那
中华人民共和国人，他在办嘉年华会，拿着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旗帜，在台北市街头游行，甚至在马路上放送，哦，中国万岁！法理台湾人，你要不要生气啊？要不要生气？同理可证，你只要把台湾的所有权、管理权，谁是占领者，谁是被占领者，弄清楚的时候，你会不会感情用事？会不会冲动？我看这个，我好生气哦！为什么中华民国是中国？我那个中国不好啊？共产中国是自由中国，所以我看这个我好生气。No. 我们用很理性的方式来看当今现在占领邦的盟友流亡政府的中华民国，他的现在身份叫台湾治理当局。根据的条文呢，请你记一下《台湾关系法》第15条的内容。哦，当官台湾旅游家长。1979年1月1日以前，美国承认为中华民国的台湾治理当局 （Taiwan Authority）， 台湾治理当局时间点在哪里？美国它定义1979年1月1日以前，它叫中华民国。以后，它的名字就变成台湾治理当局。美国在台协会是什么样的一个组织？非官方组织 NGO， 非官方组织可不可以管一个国家的政府啊？可不可以？你请一个民间机构，我请一个那个普通的会计那个什么贸易公司去管美国的白宫，可不可以？可不可以？不行啊！哦，所以非官方组织当然是管非官方组织。哦，所以有没有听过一个名称？台北经贸代表处有没有听过？那就是代表 Chinese Taipei， 懂不懂？像越南什么台北经济文化代表处，越南那边也有，美国那边也有，那是一个代表而已，代表非官方的组织。OK。大陆哦，其实这魔咒就是这。以前是咪咱读书的时候，司令台后壁拢有挂一个，有无？装进自强，处变不惊。哦，以前都校长讲完就会甲大家学生讲，装进自强，处变不惊。哦，就咱讲这嘛。哦，啊啦，大家就咚咚咚咚。啊，包括课文，大陆是国家，自己国家自己救。啊，还啊，都要投。即讲大陆是我们国土，大陆是我们疆域，啊，这边一个代表台湾，因为这个里面大陆还要写台湾，啊，台湾没有中华民国会死，所以这面旗帜我要绑在身上，因为它是我的保护伞。记得啊，真正保护伞是谁？美国。根据什么？《旧金山和平条约》第23条的 A 款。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as the principal occupying power， 美国是主要的占领权国，主要占领权国是谁？只有一个，就是美国。他的法案代表是谁？美国总统。那刚刚我们看到的马关条约，他的所有权人是谁？日本天皇。啊，所以打开看他右手边这，这是有两幅图，来各位看一下你的右手边。好，右手边这两幅图。不是只是欣赏的图哦，各个州的办公室跟郡的办公室都会有这两张图，它上面会写两个字，两面图各有哈。左边那个蓝色的部分，它会写什么？日属，一宿。日属什么意思？属日本天皇。什么东西属日本天皇？所有权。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哦，你就写清楚哦，日属不要写属日本哦。啊，台湾民政府是日属，所以你们是日属，是属日本。你可以跟他补充，是属谁？法人，国家法人是谁？日本天皇。日本天皇代表什么？大日本帝国。所以大家记得哦，大日本帝国有没有灭亡？无。真简单的观念，大日本帝国天皇存在，
大日本帝国就存在，懂意思吗？就像英国女王是不是一直都在，大英国血就一直在，懂意思吗？懂了吗？哦，所以台湾以后跟日本 Okinawa 什么成为一个 Commonwealth 国协，就是 Commonwealth 的国协，哦，大日本国协，大英国协。你想英国，英国是不是有54个附属国？像加拿大、哦、澳洲跟纽西兰，它一样有总督啊，有英国女王派总督去。那哦，加拿大、纽西兰跟澳大利亚，他选了自己的总理，所以总理上面有谁？所有权的代表，就是派出来一个代表，就清帝国派李鸿章，日本天皇派伊藤博文一样，哦，那个总督哦，台湾的第一任总督华山之计一样哦，所有权的一个代表，哦 ，OK， 那台湾澎湖的所有权的代表是谁？日本天皇。那占领方，那台湾公公台湾民政府依照战争法，你现在战争，因为第二次世界大战，第二次世界大战在1945年的8月15日，由日本天皇昭和天皇向谁？向美国投降，接受了什么？波茨坦宣言。所以波茨坦宣言变成啊，起码是日本政府日本社会内底一个魔咒，但其实啊已经逃跑开啊，因为日本人伊起码。拢了解原来波茨坦宣言跟开罗宣言一样，只是公报，只是一个主张。它是不是条约 ？No， 全世界各国有关领土主权的争端，你要靠什么法理？在什么国际条约？请你写下来，国际条约不是公报哦。哦，记得开罗宣言、日本的投降书。通通都已经成为历史文件，最主要是以什么为主？旧金山和平条约 （San Francisco Peace Treaty） 做标准、做法理的依据，不是开罗宣言讲一讲啊、哦？看什么叫开罗宣言？我举个简单例子来讲好了。哦、我有跟其他三个朋友，比如我是、我跟朋友两个合起来，然后看到某某人他家有一棵。苹果树长了好几十棵，垂到它的墙外，我打算去摘来看，再来吃，哦、但是我不能摘，为什么？我还没得到授权。结果还没得到授权之前，我先跟朋友讲，另外两个朋友就比方啊，就像开罗会议的时候，哦，蒋介石、宋美龄、罗斯福跟那个什么丘吉尔坐在那边哦开会，哦，台湾以后就交给蒋介石你们了。我叫那个苹果来讲了，一两滴耶，一两滴耶，啊，一两包耶，讲一讲有没有用？没有用。苹果是谁的？苹果树的主人的，懂意思吗？那台湾是谁的？日本天皇的。日本天皇他从在马关条约的时候得到台湾的所有权状，请问你买厝，你是不是有土地所有权状？建物所有权状，你有所有权状之后，你的孩子也好，甚至你的亲戚朋友谁，可不可以在外面跟其他人讲说，这一栋房子从你的手上转移给他了，可不可以？你的产权还没转移哦。那相同的，日本天皇从马关条约到现在的旧金山和平条约，所有整个流程里面。从来没有把台湾澎湖的主权交给全世界任何一个国家，那你懂意思吗？那为什么美国它可以占领台湾？美国的飞机、美国的军舰一来台湾，伊拢唔免问伫只地方，真简单，将领正上大，伊正尔。台湾即卖是啥？军事将领地，还未结束战争，所以你为对看会出来。你新闻媒体内当看到，其实在抗议迁关的时阵，警察为什么他可以拉蛇龙、拉巨马，甚至扮演神秘的武装警察，拿着棍子打占领立法院学生，而且打了他不用付出代价，为什么？战争，战争啊！每一个人你国会也好，会议。国家的意思会包括伊一个
政治的迄个比例的单位，治理当局，他的议事堂，任何民众可不可以侵入？跟白宫一样啊，白宫可不可以所有随便美国人跑进去啊？因为被开枪被打，刚好而已。哦，军事占领地也是一样，像伊拉克、阿富汗是不是跟美国打过仗？那阿富汗跟伊拉克人，他们又跑到美军的那个占领区里面，然后呢，他整个营区嘛，跑到里面去，可不可以？不行嘛，会产生战争哦。那时候就会拿出这些东西出来，所以铁丝网、巨马、蛇龙，就是代表战争阶段。一般那个看人在前面抗议游行，正常的国家会不会拿这个？不会。所以要记得，台湾是军事占领地。所以当然阿姨这边哦，我到底你阿姨身份证，你就要去当他的兵，懂意思吗？哦，中华人民共和国1949年10月1日成立，不对，你要看，这是谁？毛泽东在当天向全世界 announce 在天安门。美国军事占领地大日本帝国国土台湾，台湾澎湖跟南海，看到这是当时1949年时候的世界的图片啊。台湾有没有涂红色的？有没有？跟刚刚那个，你会发现你中计了。中国是台湾的吗？台湾是中国的吗？很清楚啊。哦。12月初，1940年12月初，让蒋介石流亡，暂时啊留在这里，执行什么流亡政府的体制的启动，帮美国保护台湾。那时候是什么？中美共同防御条约，台湾关系法的前身就是中美共同防御条约。哦，中美共同防御条约呢，讲起，以前这段期间你会记得吼，蒋介石。甲中华人民共和国这两方面各自发生这件代志吼，而且中美断交，其实是中华民国甲美国断交，不是台湾。台湾从来没有跟美国建交过，台湾只有被美国军事占领。你要下清楚哦，要写下来。台湾。只有被美国军事占领，没有和美国建交。台湾只有被美国军事占领，没有和美国建交。你这句话写清楚、想清楚、留意了，你自然你就不会认为台美建交是正确的。No， 台湾从来没有跟美国建交，也没有进入过联合国。哦，所以这用词要知道。蒋介石咧，伊有两个所在当地，就是东西823炮战。为什么毛泽东要把这两个金门、马祖要拿回去中国？很简单，伊就是要蒋介石他的政敌死无葬身之地。蒋介石的桃园的石虎有台无？有没有埋？蒋经国没有埋。为什么放在那个玻璃框那边？仅供瞻仰，他能不能埋？他埋在这里还要问谁啊？要问谁？所有权是谁？我请问一下吼，地主的土地，咱只是甲租来种菜尔，咱的祖先过往啊，会用咧甲祖先的身躯待伫土迄、那个土地面顶，会用的无？可不可以？这里你去想就知道了，土地不是他们的，他的蒋介石跟蒋经国可不可以埋在这里？即使埋了，到时候也是要挖回去。这所在地，这土地不是他的，不是他的。哦，美国呢，中美共同防御条约就是两个，你签约你要拿出标的物，蒋介石拿出金门马祖。美国拿出佛摩沙，哦 ，Formosa、Pescadores， 还有什么南海这个地方，这两个合起来叫做中美共同防御条约。到什么时候呢？1980年12月31日，它往后，哦，中华民国
跟美国断交是在1979年的1月1日开始就断交，所以接续为什么台湾关系法刚好接续中美共产党，因为是保持占领邦友好的关系，一切心都帮伊顾台湾，经济这个无去了，下面接着台湾关系法啦，所以台湾关系法跟谁有关系？跟流亡的中国人有关系，跟台湾人有没有关系？他是以流亡的中国人为优先利益的对象。我们本土台湾人是什么 ？The people of Taiwan。所以两个要清楚哦。他是美国的国内法，1979年四月份哦，他的国会三读通过。他追溯到1979年一月一日，这三个月的时间是空窗期。这空窗期呢，就是要去接续中美共同防御条约。我这三个月空窗期，蒋经国在讲，他们如果这边喊独立怎么办？所以不行。中美建交这个时候开始，他有三个公报，817公报、山海公报、中美建交公报，这三个公报放大给大家看，中华民国灭亡的纪录片 Chinese Taipei， 中华民国流亡政府在日本帝国台湾岛 Formosa 这片岛屿上的台北总督府在那里，美国与现在变台湾公民的主要战争结果，简单，因为在战争法里面，唯一用武力征服日本帝国、日本天皇的是谁？美国。想来轰炸台湾，强烈提前撤，美国。当塔佩的殖民教材，中国的殖民教材，日本轰炸台湾。对了，你想一下，日本建设台湾，然后。1945年10月25日投降典礼，然后中国的军来，然后这也是原来是日本管的，日本建设的，然后日本开飞机来占台湾。你有没有想起来有没有有问题？大家想看卖吼，你过年过节放炮啊，你是伫厝内底房间放炮啊，是去外口放炮？放炮。我相信大家放烟火、放鞭炮，不会在自己家里客厅放烟火吧？在厝内底放鞭炮，在厝内底啊，得太太还是小孩，伊那里啊困，还孙那里啊困，啊炮在放，啊底下内底放烟火，咻咻咻咻，两米处的都会，放炮啊，天炸哦，一定是在咱厝外口，所以丢炸弹轰炸的，日本不会轰炸台湾。是美国跟日本帝国敌对，所以敌对的情况之下，他来轰炸台湾正常，而且用两颗原子弹征服日本帝国，日本天皇就投降。我现在投降，因为崩了就投降，死了嘛，投降。好漂亮的香菇，然后死了多人，你看天皇会不会难过？会，所以他投降。好，这个目标啊。请你记清楚，中华民国已经死去了，唔通阁甲青天白日满地红，当作外套伫外口乌白走，咪讲咧攀啊！你想看卖啊？你去摕大清帝国的黄龙旗，跑去奥运会缅甸啊，摕黄龙旗啊走，大清王朝万岁啊！可以吗？你们记得黄龙旗。赶快，你拿青天白日满地红的旗帜在奥运会拿着这样跑，那想讲咧，可怜台湾本土大人去予美国军事政府占领，全世界拢知，偏偏大家拢知，结果头壳破去啊，叫凌敌被敌凌虐，凌虐到精神分裂，把敌人的旗帜披在身上说这是他的国家，所以大家在取笑台湾的时候，为什么在这个地方出问题？原来就是这样子，我们把敌人当成自己人，有没有清楚？这一点要清楚。台湾土地上有两种人，
占领方跟被占领方，占领者甲被占领者，啊清楚无？这两方面依照战争法是哪敌对的？唔是马字的哦。中华民国甲美国是马字的，甲台湾是啥？冤仇啦，唔是马字，所以要清楚。当然美国伊嘛知影讲法理台湾实在力量真大啦，靠法理。台湾民政府第2006年的美国时间10月24日，跟2015年的2月27日都是美国时间控告美国。哦，第一次啊，2006年10月24日控告美国标的是台湾人权与台湾国际的诉求。哦，就是台湾国际地位正常，所以包括金块、东夷长期的被凌虐，所以民进党他在政经话家包括。有因阿面，然后咧国际条约遮合法起来，研究出来个啦，新谈论浓缩哦，上册各解下册，所以各位同志，你啊以这两本书来做基础啦，研究翻译，了解了你先啊，你读好了解，紧甲你的清白册甲讲，唔通搁去中着呐，插电的箱啊内底演的戏剧，甲咱骗。伊只电视内底遮就呐，参像咱去看。庙的大庙的宫殿在放迄呐布袋戏，哦，你啊看迄个人布袋戏样啊，哦，手表弄出来啊，啥物事？啥物？啊，结果迄人的人，伊比你后壁头大笑，啊，你看看迄台人看好无？明明就对，头中中华民国，啊，结果大家讲是台湾总统，拢笑你个看，你个看无？然后头中，哎，无党所终，了，结果因比你后壁头笑。啊！伫立法院演戏剧，吼、哦，啊开会占领主席台，将麦克风拔掉，演互你看。啊，就讲啊，我所以我就支持民进党西路一条。你支持敌人继续凌虐你，这就是美国高等法院巡回法官 Brown 的判决。第三点，台湾至今仍生活在政治炼狱当中，就是这。咱开钱去投票，搁号召咱的亲民朋友一定要去投神圣的一票。投落，请敌人继续留在台湾，继续呐，甲咱吞打，甲咱拍。当然无拍，伊该互你生活歹过啊。油嘞，本来像水稻水安样，甲人很正常，小可贵淡薄而已。逐工来去，租每星期都来去一挂，去一挂。甲你起起起的，互你钱无够用，白忙一场。生活感情啊，吼，这个就是炼狱啊。咱正常来讲，咱生活当中，咱需要为了生活辛苦跟担心成这样吗？不需要。为什么这样？因为我们是政治炼狱的受害人。咱叫军事政府占领，还没有结束战争阶段，还没有完成战争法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的流程。所以我们每天必须面对这么多苦难，欢迎伫遮。为啥要研究？爱要甲了解，要甲参加哦，研习会，欢迎伫遮。哦，咱讲台湾为啥无正常？为啥摕迄本绿色的护照去国外，搁叫欺负？欢迎伫遮。哦，第三，啥物场所才会看安尼？出国旅游吗？对，伫1949年迄年就发生个状况，哦，这当然我是摕国外个吼，跳个水，想办法背锁啊，一代做，超载，这就是什么 refugee 难民，等下，叙利亚的难民，大家做体会做深个，欧洲世界各国有人敢收无？我敢收无，收遐济人，但是台湾人有够用诶，一届收400万，400万人，东西是200万人，中国的流亡难民逃亡到台湾，200万，甲今仔日生活变400万人，400多万人，好，中华民国带了好几。艘船的黄金来台湾，来，黄金在哪里？
请你告诉我黄金在哪里？在这里吗？这里，还是这里？他、啊、为什么穿这个？带黄金来应该是要穿皮鞋啊，然后穿那个丝绒的衣服，然后头发也梳得很好，为什么穿这样？还拿着旗帜，然后没有这一张不行。那我们是蒋介石统一国的，蒋总统万岁，所以拿这个，就是港款。哦，这东西总共起来。1949年11日，毛泽东在北京天安门向世界宣告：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央人民政府成立。这样就开始 announce 就可以了。一个中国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 ，FA 统一中国 ，ROC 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和解。FA 可不可以毁约啊？可不可以毁约？哦，所以大家知道哈、哦。难民回归中国，青天白日等于五星旗、哦、所以五星旗在台北市飘扬正常，它、啊、在台湾各地飘扬没关系。为什么？你要记住一点，中华人民共和国五星旗在台湾每一个风景区都插，都插到甜啊。会不会改变美国在旧金山和平条约的地位？会不会改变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的权利？不会，哦，这里要做清楚，所有权跟管辖权跟占领权拢做清楚的状况之下，你看到五星旗全部拢插满，包括那种尤先生的边啊在缠，全部拢插五星旗，你拢无需要生气，你就拿放做啥？拿来放婚家的人那个鸽子，是不是拿着那个旗子在飘？你个放鸽子的拿着红色旗子那边摇，你会不会生气？不会的，同理啊。哦，那谈国际地位正常，你就是要把心胸放宽，把脑筋放清楚。英国的国旗、美国的国旗我们都可以擦的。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旗帜由中国人来台湾游玩，他到处擦，有什么关系？为什么要生气？只有流亡中国人才会生气，所以很清楚啊。你如果看到五星旗插在土地上，去那边跟人家吵架，拔人家旗子，很简单，他就是效忠流亡中国人。你这样讲，你是本土党人，你是了解讲，我去予美国军事政府占领，所以这咱拢无烦恼。为啥？依据战争法，美国是主要占领全国。他有责任、有权利要保护被占领地台湾人民的安全，要保障台湾人民的幸福。所以，中国武力犯台会不会成立？不会。就算成立了，谁会第一时间去出兵？美国。不然这样，日本、安倍政府也可以出兵啊？为什么？大家想说，就这样回到第二条。学校老师都跟我们讲，日本放弃台湾 ，no， 用中国语去了解旧金山和平条约，你的行业真啊，足大的限制。就这样和平条约详细的条文，我等下秀大家看吼。台湾现在目前要划清楚，蔡英文小姐跟陈建仁先生当选的中华民国总统跟副总统。这是中国的内政，美国只是提供一个场所，在台湾的台北市让他就职，懂意思吗？懂意思吗？这边老大是美国，哎，美国是老大，我安排我的朋友在我家开个 party， 合情合理吧？合不合情？有没有合理？美国我占领台湾，我提供台北市让我的朋友。中华台北 Chinese Taipei、哦、中华民国联邦政府在台北让他宣誓就职，合情合理啊，因为他中国内政，我也希望美国来讲，我也希望他回去改变中国，所以我让他继续存在，他还是要回去。为什么？这边要正常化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就是回归战争法跟旧金山和平条约，国际人权的案件很清楚了、哦、我刚刚有跟大家提过，跟大家讲，旧金山和平条约是主要的根据，
伊已经统一啦，一法统一中国，甚至后来的服贸，拢唔免受气，迄拢是中国的内政。这条呢，这条就是法理，法理的线，把你区隔出来，你就足清楚啊。哦，一个中国有没有台湾？我大概讲足清楚啊。一个中国的原则之下，绝对没有台湾。美国只是提供了台北市，让他的朋友在那边就职，让他暂时在这里。他要不要回去？还是要回去？台湾不是他的，也不是他的家。哦，所以以前有什么鹿港什么歌有没有？台北不是我的家，架杠，流亡中国很穷。台北本来就不是他的家，南京才是中华民国的家。哦，这样就改了。好，第二三条，美国是主要占领权。好，依据高于美国宪法的国际条约来行事。旧金山和平条约公法律规阶哦，国际的法律条规阶就是源自于上帝的主自然法。自然法就是像太阳，哦，东边升起，西边落下，水往从高处往低处流，海啸过来，人没有人有办法挡住，这个就是自然法的力量。依据自然法衍生出来，让世界共同遵守一个万国公法。用万国公法为基础所签订的条约叫做国际条约，全世界各国都要遵守的，像旧金山合约、巴黎合约、马关条约，这通通都要全世界各国来遵守。哦，再来什么？国际条约之下呢，各国的宪法。那美国宪法里面有什么？台湾关系法。所以我再讲一次哦，自然法、万国公法、国际条约。各国的宪法，各国宪法呢？美国宪法底下台湾关系法，那旧金山和平条约在哪里？自然法、万国公法、旧金山和平条约，再是美国宪法，再是台湾关系法。请问，旧金山和平条约比较位阶比较高呢，还是台湾关系法位阶比较高？旧金山和平条约位阶比较高，所以谁的法理力量根基最稳？旧金山和平条约。OK， 美国亲日军占领，两个控告点，台湾时间12月25日，然后那个2月28日是台湾时间，去年的3月10日，台湾民政府在美国华盛顿 DC 的 National Press Club， 就是国际记者的俱乐部，有开一个记者会，大家可以到台湾民政府官网去点搜寻来看哈，那是由夫人那个。Julia Lin 代表台民政府上台发言，很精彩。那里面内容讲到什么？就是中华民国，他用一张行政命令改变了所有本土台湾人的国籍。本土台湾人的国籍本来是什么国籍？大日本帝国的国籍。我请问给你口熊熊，我等一下坐着飞机去日本，跟安倍政府请新日本政府的护照，可不可以？不一样，根本宪法不一样。我们台湾是被军事政府占领，是日本天皇所拥有的权利，他的所有权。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美国总统握有台湾占领权。美国总统有责任循万国公法实现台湾地位正常化。台湾民政府的主张跟立场，第一点很清楚的告诉大家，依据什么？依据国际战争法。所以这大家要清楚，它的根基呢？现在新日本政府它是根基的是由原来的大日本帝国宪法修改的第4条跟第9条，变成新的日本国的宪法，跟原来的宪法没有一样，不一样，因为有改2条。那台湾呢？因为日本天皇在1945年的4月1日。在台湾颁布了行宪诏书，将大日本帝国的宪法实施在台湾。哦，就好像孩子，我们去户政事务所已经登记了，小朋友现在是我某某某的儿子，我是他爸爸，我太太是他妈妈，所以登记好了。行宪诏书就是这个性质，将台湾澎湖全部整个登记了日本天皇的户头。哦，所以就变成。大日本帝国神圣不可分割的国土，它虽然被军事政府占领了，
美国军事政府占领台湾，那台湾会不会变成美国的五十一州？不会。就像我的孩子，哦，跟我太太生下的孩子，会不会变成某某人的孩子？我没有放弃所有权啊，只是他去学校读书，学校老师可不可以说，哎，我的孩子好，好可爱，明天开始变成他的，然后去户政事务所登记，会不会有问题？户政事务所的行政人员就跟他讲，这孩子是我的，为什么？已经，这很像情线一样，是我的，所以一样。台湾会不会变成别的国家的？不会，哦，因为有行宪，宪法它行宪之前，哦，我讲的是那个流程哈，哦，马关条约之后，哦，经过1905年的国际会议，国际会议很重要哦，因为台湾西部六个屯垦区，那中央山脉以东是高沙的传统部落，那清帝国真惨哦，规粒岛屿拢加西半部是伊咧殖民，东半部是高沙原住民因的所在哦，拢唔爱入去哦，因为入去头像切掉，所以加为西部六个屯垦区，啊边啊这边无去啊，哦啊，因敢过关，结果割让规个台湾岛挂念，足简单讲一个，互大家笑一下，比如讲咧卖厝。金山隔壁厝边楼顶楼卡做伙甲写个条约，讲规栋厝是袂可以，可不可以这样？清帝国就是做这种事情，所以1905年天皇他就很担心，奇怪那个怎么办呢？那个总督刚接的时候，王自己接到还是觉得很烦恼，但是后来就1905年就请去询问美国的代表到。那个开那个国际会议就问了，那美国代表来跟他讲，因为美国有西部拓荒的经验，你说你可以透过战争把东部这个高沙它是部落，它不是国家，你可以用战争的方式征服，然后纳入管辖。所以日本天皇在1915年建立了完整的台湾主权，你要写下来啊，1915年。日本天皇建立完整的台湾主权 ，sovereignty，哦，所以在建立完之后，在1937年的4月1日实施皇民化，让所有的台湾人他会讲日本话，会写日本字，然后日本文字看得懂，才可以实施什么大日本帝国的宪法。哦，你要实施宪法是咩？所有百姓拢看有字，听有。你现在用洗机列换了嘛？配套嘛，全换哦。所以大日本帝国宪法特别，它是君主立宪哦，它不是民主国家这样立宪制度，它是由明治天皇钦定宪法，就是一个钦在一个宪，钦定宪法之后，然后交给帝国议会审议 ，OK， 然后明治天皇颁布了行宪诏书，把大日本帝国宪法实施下去。那昭和天皇也同样的模式。在昭和20年的4月1日颁布行宪诏书，这个内容你可以在新唐论后面来翻哦，后面倒数第三页、第四页，你大家翻来看，包括有中文的一个翻译哦，你可以大家看哦，行宪诏书的内容。China 在这里，刚刚讲是讲的 China， 实际的习字上是写 China， C H I N A， 它不是写 R O C。也没有写中华民国，所以学校老师甚至教授在讲说联合国旗是不是写中华民国，你可以告诉他上面写 China， 不是 Republic of China， 也不是什么 PRC， 都不是 China， 就是 China。 好，上面做的谁？中华人民共和国，一个中国原则下合法的中国代表坐在上面。好，加入联合国要出兵哦。你要不要加入联合国啊？你加入联合国，你的囡仔去做兵，去阿富汗打仗，去伊拉克打仗，去叙利亚跟伊斯兰打仗，要不要？被切头哦，你要注意哦。加入联合国并不是一件好事哦。辽宁号中国航空母舰好厉害吗？600秒就解决了哦，你没惊哦？主要加上港口是美国，所以你没。惊呀！讲咱武力犯来，航空母舰好凶，辽宁呀，辽宁号，好，你看，好大的烟啊！
连猫都看不下去。退出联合国是蒋介石 （Chiang Kai-shek）， 上去是谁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中华人民共和国。2758号决议文，大陆，全世界有几个大陆？欧亚大陆、非洲大陆、美洲大陆、澳大利亚大陆、南极洲大陆。你若听讲大陆，来 ，which one？Please choose one。你选一看看哪一个？你讲的大陆是哪个大陆？啊，中国大陆。对，用国语名就叫中国，不要自己主张多一个名字。譬如我名，我的名字叫温晟志，我会不会叫温晟志大陆？我名的，我名字就叫温晟志，为什么后面要加大陆？哦，莫给搞，哦，不要自己自作聪明的哦。我是中国大陆 ，Asia 就代表亚洲，亚洲大陆，它就是中国。哦，那我们会不会讲马来西亚大陆、泰国大陆、缅甸大陆、印度大陆，还是那个什么纽西兰大陆？你正常名字就讲掉那个哦，就是语病。植入晶片的晶片，你要把它拔掉。用什么拔掉？你读法理很清楚，把它拔掉。食物中毒，我们会去洗肠子，去医院就医，赶快把毒排掉。脑筋里面的毒，怎么可以让它在脑筋里面生活70年？哦，有中八时都来上课，80岁啊。哦，伊头壳内底认为开螺旋是对的，结果是毒。哦，这个人不知道。哦，宣言是公报，波茨坦宣言是公报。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就是依据旧金山和平啊，依据国际战争法，美国总统有责任循万国公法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哦，台湾史解码昨天有提到的，哦，这图片是我上网自己去查的，哦 ，M174。你看，从印那个非洲，哦，透过哦这个阿拉伯到印度斯里兰卡到东南亚这样上来，哦 ，M 七台湾、Okinawa 日本，哦，朝鲜半岛上来中国，那中国是台湾人的祖先吗？这是 DNA 的脉络图，是国家地理频道，它是70万人的筛选样本，哦，去累积出来的，哦，整个脉络。看到啊，像一只蝉。那东部是，然后像国民党来，所以这边才浮起来，唔对，哦，清帝国只有这个，哦，西半部6个屯垦区，皇民化，行宪诏书，昭和20年4月1日，哦，这个就是那个，对，好，哦，大家自己看。很精彩的内容，大家记得把新台湾读熟，哦，今天演讲到这里，谢谢大家。